During the upcoming 2022 Beijing Winter Olympics, the National Aquatics Center, known as the Water Cube, will build detachable curling tracks on the swimming pool to host curling events. Thus, the venue's nickname turns from Water Cube into Ice Cube. Over the past 6 years, several research teams from Harbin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have been working together, adopting new structures, new materials, and technologies including big data and the Internet of Things. The whole transformation process can be completed within 20 days.我们在这种转换场地的设计，我们带这种转换场地里面呢，采用了装配式技术，可以快速的安装与拆除。那么可以随时的实现场地转换，从冰到水，从水到冰，都可以转换。转换效率一般来说，我们从10到20天这个范围之内可以完成它的安装。我的意思算是对冰壶场地有着非常高的要求，我们需要建立一套为冰壶赛场体检的健康监测系统。健康监测系统呢，不仅监测了结构的变形、结构的震动，还要监测环境的温度和整体结构的倾角。所以说我们在健康监测系统里面安装了加速度传感器、位移传感器、应变传感器和环境温度传感器。基于物联网感知技术，建立了冰壶场地的健康监测平台。冰呢，受阳光照射呢，会产生融化现象，而水立方这种材料呢，是透光性比较好，所以呢，我们的目标就是应用了一种新的技术，就是在我们的水立方的中间气泡的空腔中间，采了一种新
样，同时使水立方由高温高湿变成低温低湿一个环境。水立方上面由大大小小几百个气泡所构成，或同样大小这样一个钢性边框，然后用膜材跟它进行组合，来构建这样一个遮阳帘儿，把这个帘儿用最轻便的方式，用最简洁的操作，把它放到我们原有的这个气泡上。经过我们计算呢，这套作用大概能达到节能30%这样一个效果。